卡，嘿嘿，不成。今天超想你 ，Sega 晚安，我也想你。卢克晚安，我也想你，晚安。好，今天是不是有修刘海呢？哎，今天妈妈有一点，刚刚有点忙。卢克晚，今天也超想你的，我也是。顾家晚安。看起来很甜，真的吗？谢谢送我四叶草。先整一下。今天连头发长度都变短了，哎，是吗？这个晚安，你又恋爱了，嘿嘿。是雅提，对呀。哟，我刚刚流了超多汗，我先整一下头发。对，高中妹妹，真的吗？是变成年轻是不是？阿哲晚安，洛克晚安。大家晚安。今天还行吗？你说症状吗？现在几乎没有了，偶尔咳嗽卡痰而已。对，你喜欢的那种，你喜欢，所以你喜欢的妹妹都是年轻的是吗？比利熊晚安。今天身体有更好一点吗？有，跟上次差不多。比利熊晚安。对，我也不知道是哪一种啦，只有他知道。看起来有变年轻吗？对我来说，卢卡就是年轻。晚餐吃了吗？晚餐正在吃，因为刚刚在忙一些事情，所以呢，我几乎没有时间吃晚餐。我今天吃大肠面线。体力恢复算吧，我也不确定。二十几岁日本人的那种，一直都年轻。谢谢卡丘，阿瑞晚安，很像高中生。你刚到家？不是，我一直都在家里。二十变成十八，难怪，对啊，难怪穿四雅婷，只有大肠。フリアさんでどうだ？你的头发有一点安安的感觉，什么是安安的感觉？青鱼晚安，我也想你。好，我头发有去剪，然后也有烫头发，然后那边的设计师跟我说，我三天不能洗头，然后连绑头发都不行，这样会固定，就是之后都烫碎了，然后可能会头发会固定，然后。很快就变成卷卷这样。欸，小 baby 晚安。对，有烫，你烫直的很适合。Thank you。对，就是卡痰。太好了，三天不好洗。没有，我没有这样想。头发可爱吗 ？Thank you。然后我刚刚流了超多汗，所以想说要不要先烫？不是，先夹一下。没见你耳环都也变短了，有啊。今天超想卢卡，晚安 Ricky。就是原本超过胸部，所以原本是这里。应该等一下，原本好像到这里，然后剪到这样，大概剪了十公分还是八公分，就是那样。我没有变瘦，也是在那里的身子。他们看不到东西。这个再怎么职能都看得出头发哪里有变哦，真的吗？我以为你们都不会看得出来，那应该是上次头发真的太长了，之前发尾都超过胸口，对对对的，没错没错。所以也是站着就可以，髪型大概靠这个点，我用一下，对，还好这次大家都看得出来，之前我剪头发大家都看不出来。但如果有烫跟剪的话，应该都看得出来。只有剪，或是只有剪就看不出来。然后只有烫，你们会觉得刘家今天是不是剪得很用心？对，有剪头发，刘海也很明显。哦，对，刘海也剪了，头发有剪哦，直男。
剪那么多，怎么可能看不出来？没有，还上次还是没有看，没有被看出来。15岁，哇，太棒了！嗯，嘟嘴。对，明显的不一样。谢谢送麦克风。头发一看就直，对，那看起来，我前阵的头发真的有点糟糕。我们平常都看不到你的眉毛，对，现在就看到了。谢谢送我会员票，这发型好美 ，Thank you。明天晚安，元気にな，嗯，多分もう元気ほぼ。谁谁喜欢115岁？多得意。Echo 晚安，最近比较忙，比较少过来。真的哎，对我也想说你最近是不是很忙？15是雷军，对啊，那是他。不会糟糕，只是比较长，对。Chris 晚安，对我昨天去剪的，我昨天大概4:30的时候去，然后结束的时候已经8:00。女生烫头发真的花很多时间，雷军同学，不过不是这个发型美而已，是本人就很美。Thank you， 阿里嘎多。我原本想说我这边好像长了痘痘还是怎样，原本整个红掉，可是有这个特效好像完全看不出来。这个怎么念呢？拉拉拉拉晚安。3日髪洗らない。洗ったらどうなるの？洗ったらですね。就是我现在烫个头发嘛。如果3天内洗的话，可能，很快就开始卷，很快就开始那个药水可能很快就开始掉。对，很久。这个发型很适合你。Thank you。被特效挡住，对。那这壁虎被你丢出去，对，我凌晨，我大概4点的时候，我就把它抓起来，然后我还去楼下把它放。然后隔天呢，隔天那只壁虎又跑进来了。可是隔天，我在1楼大厅的，那叫什么电梯？电梯门口那边，我就看到昨天那只壁虎。我原本明明放了外面，就是大门外面，它还是跑进来了。壁虎跑来我家，又跑去找卡妹，没有啊，就在我房间而已。怎么很像日本人？你一周不要洗头，离子烫吗？所以今天是第二天，对。搞不好是别枝，不知道，就是真的很小枝。谢谢雷军的冲浪失败。谢谢送摇起来，怎么认出来啊？就同个 size 啊！哎呀，搞不好是不同枝啊。但没有，我昨天看，我那天前天把那只屁股看了很久很久。这样看真的，头发好像真的有差很多。这时候比较长。小玉晚安，谢谢小玉的啾啾你。还是你要这只？小只的还好，大只的超讨厌。哦，对啊，小只的还是会叫，只是。对啊，小只的看起来比较可爱，它是有点透明，对对，有点透明的那种。你家里有蟑螂吗？目前没有看到，对，说不定是双胞胎，希望不是。我房间的壁虎一直在冷气里面，好恶心哦。勇哥晚安，勇哥哥晚安，谢谢送爱的熊宝。嗯，你，有了有了啊！他想来跑，
想跑，他想跑来我家。我也看你很久很久，嗯，一次揪两个卢卡。今天穿的是思雅的生日，不是不是生日 T， 毕业 T， 思雅毕业控的 T。小智的看起来很无辜，但那这个就不能忍。嗯，有壁虎通常都看不太，有壁虎就看不太到蟑螂，因为他们都帮我吃嘛。不是渣男，渣男，蟑螂。对，恐龙现在有恐龙，不是恐龙。对，哦，跟你们，不是我跟你们说，我昨天不是昨天，等一下。我上次啊，我不是说礼拜一，不是礼拜一，第一名有奖励吗？然后我刚刚就在忙那个东西，他说啊，对，我今天不是要做第一名奖励吗？然后吃晚餐前赶快做，但我发现，我好像来不及，烧到脑袋，对，而且。厨房真的太热，我狂流汗。然后呢，我原本想用巧克力笔画，可是我发现我们家没有巧克力，所以想说要怎么办？所以有什么呢？所以是做饼干，对。然后砂糖也没有白砂糖，所以我就用黑糖做。晚餐还没啊，我刚讲了，我现在还没吃完。对，就是因为在忙做饼干，所以没时间做晚餐。今天是卡妹用 Uber 点大肠面线。好，拜拜。我不知道富里亚长是谁。晚安，晚安。后来用什么话呢？等等，你们等等看就知道了。我还没吃，我也有可能我失败了，所以等等我吃才知道到底有没有成功。今天晚安 ，So， 前髪だけじゃないよ、全部切ったよ。あとね、ストレートパーマもかけた。阿元晚安，一定成功，希望是。好，我先拿过来好不好？等一下。啊，对，我放在这边。我原本就是想要做这个企划，是因为呢，我听到很怡真，就是丽卡怡真很久以前开 showroom 还是 line live 的时候，他有那个。榜一有奖励，说，好像就是帮你做饼干这样，然后下次直播就在大家面前吃，对，很久以前，然后我上次健身直播我就不能参加官方那个嘛，所以说那这次榜一就有。也不能，也不是可以抽东西，反正就有奖励这样。然后我就学怡真，然后怡真那时候好像用饼干做他的名字，然后他还做到这么大的饼干。你准备了什么口味的料呢？没有，我做的就真的很简单。低筋面，你想低什么面筋？低筋面粉。低筋面粉跟奶油，还有砂糖，对。可是我们加砂糖，因为都用黑糖，所以我加了黑糖，所以饼干变成黑黑的。你做的饼干有多大呢？我跟你们说，就是上次第一名不是社员吗？然后怡真那时候班，就是怡真那时候的第一名，他把。名字名全部的名字都用饼干做，然后我想一下我要怎么写，因为我们家没有巧克力笔嘛，所以只能用饼干做。对，也有想过，就是把假装把这个饼干就送给他，所以不用做名字也没关系。但是我会想，
我也想做一下名字，可能是睡的睡真的太难了，我真的没办法。所以这次我只有做圆圆的饼干，剩就放弃了。应该请你把壁虎袋子帮我名字丢去外面。你看真仔细，你可以写简体，就是卡妹跟我说，你要不要用那个 purple muffle 注音？注音也太难了，就是，我真的没办法。怪人，笑死了！反正我就只有做人，好给你们看。而且我们家不是说没有烤箱吗？就是只有，烤吐司的那种烤箱。注音比较简单，对。可是那个诗是这边就是有弯曲的那个，就真的太难了，而且还要做两个，所以想说那就不要做了，就做圆就好。看来我名字也不要做，哭江哦，你的本名就比较辛苦一点。也就简单哦，对啊，就笑脸就好了，对啊，就是圈圈圈圈，对。可是我发现弧度真的有点难。突然很感谢我爸妈取这个笔画很少的名字啊，好像对，可是对啊，汉字还是有点难。我的话就很简单，啊、卡，对、啊，卡好像真的蛮好。但是通常做这种东西，因为我原本是用刀子切，所以就是直的跟横的就比较简单，可是就是弯的那种就觉得好难。虽然改成名媛，要写本名我也是多35笔画，哇！等一下，我想一下你的本名。哦，对，你的姓就有点难做，是要写本名啊？没有啦，可以不用，云就好，但是勾勾要很高哦。不，青鱼就湿耳朵哦，对啊，把上面那边跟那边分开就好了。好啦，这是我刚刚吃晚餐前很快就做的东东。给你们看，等等啊！等一下，佳佳，还可以吧？嗯，等一下哦。哎，ちょっと待って待って待って、どうすればいいんだっけ？こうか。等等等等，这样应该有吧？啊，ちょっとね、めっちゃ動くんだけど。啊，就这样吧。ねえ、啊。これで押さえとこ。截图时间没有勾起来，欸，要做锅的很难呢，欸，超难的，就只能这样。那你知道为什么变成这样吗？这是花花，对，是因为用黑糖，所以变成巧克力色。我刚做完的时候，我发现饼干是软的，所以我以为我做的很失败，但好像。就是放了几分钟，终于变硬了。对，一根派，对，希望哎，哦，还好粘住一根派，派哎，你们哎，这个念这个在台湾怎么念？我们是念派，就是圆周率3.1415那个。还好你的圆就不会到那么难，可是我在做下面这个的时候，就是觉得快崩溃，想说人的字怎么那么难，我剩就更不用说了，我又放弃。好，然后因为我用黑糖嘛，然后我用的那个黑糖有颗粒，所以这个黑黑的东西是原本是颗粒，然后。我把它烤，所以全部都融化了，然后放了几分钟，用变硬，
所以才会变成这么奇奇怪怪的形状。黑糖看起来希望是好吃的、啊，我还没吃吃看。いただきます。嗯，还可以。啊，也有可能烤有点烤太久了。嗯，但不会，没有烤焦，还不错，还不错。但很硬，我以为是软的。思ったより硬かった。你有一个给卡妹试试看。嗯，等一下会给她。嗯。就是原本呢，食谱上写要做三到四，要烤三到四分钟。但我发现我烤四分钟还是有点软，所以我多烤了两分钟。对，其实应该不用烤那么久了。现在觉得，但没有烤焦。对，应该是没有。用这个颜色做，真的很难判断到底有没有烤。好，那我把这个，我把圆就是最后再吃好不好？我想先吃我的大餐面线。谢谢米酒送我一封信。等一下哦，等一下，嗯，你们在说什么呢？嗯，如果太硬的话，像卡通人物一样咬下去，牙齿转光光。不会掉那么硬，对，不会掉那么硬。软饼干就会跟 Subway 一样，对呀。先吃圆吧，很想看圆被吃掉。哦，这，你看，先吃大肠面先好不好？对，吃完再吃。啊，那个这个大肠面线哈，里面没有香菜，我真的快气死。我妹说她看啊，谢谢小爱的一封信。大肠还不错，怎么只有一半呢？我开播前偷吃一半。什么没香菜才对？卡妹一定不喜欢卡，对，就是她说照片里面有香菜，结果拿到的时候就没有香菜。然后我问她有没有地方是不是可以选加香菜还是加辣什么的，然后她看一下，她说：“有哎。”她都没有看清楚，对呀、啊，所以我拿到的就是没有香菜的，真的很可恶。原在大肠里面泡温泉。好恶心哦！这样 OK 吗？啊！不要了，不要了。你没有请他加吗？对，有点恶心。没下次会少一位。对呀、啊，我跟你说，我以前不敢吃肠子，现在我也是都用。哦，真的哦。哦，对你好像鸭肉也不能吃。对啊，大肠那种东西。就有一点点内场的味道。为什么你学卡妹感觉那么直男？卡妹的个性就这样啊，她不会，她绝对不会撒娇。我们家没香菜了，不可以有香菜。原来吐司也不喜欢，我超爱香菜。不行，我跟大肠面线关系不是很好。好哦，比起大肠我更不敢吃鸭肉啊，真的哦，没洗干净会有什么的味道。什么味道呢？不能吃肠子有点可惜，没办法嘴巴中感受。哦，对对对，那个口感，对，我也蛮喜欢的，那个 QQ 段的那个感觉。卡妹才不是傲娇，ちょっと出たら勢いたっぷりかもしれない。まあそうかもしれないね。男の前だったら勢いたっぷりかもね。知らんけど、見たことないから。我就是没看过他，他撒娇的样子。他对我就是跟对直男一样。一般日本人吃大肠吗？很少，应该说日本料理很少用大肠，所以几乎没有什么机会能吃。いただきます。
嗯，微信，说不定他对男朋友狂撒娇，不知道哎、欸。嗯，就算有，也可能只有，可能只有刚在一起那时候吧。日本，嗯，日本会吃内层，但不包括肠子的样子。嗯，对，很少吃。啊，でももつ煮とか食べるな。还是有啦，就是萝卜跟大肠一起煮的那种，蛮好吃的。对，你应该也不敢想象卡妹叫人家 baby， 完全不敢想象。そうだね、もつ煮がホルモン。通常抹一面很强硬，另一面会特别软。baby， 人家要抱抱，好恶心哦。啊，内脏，我刚刚说什么内脏？内脏，哪一种呢？大肠面线って日本語でなんて言うんだろう？びっくりした、なんだこれ？丑男牵手，我觉得他应该会这样啊，我也不敢想象卢卡叫我 baby 的感觉，欸baby，baby， 我不太会叫男生 baby， 还是你们希望我叫你们 baby 吗？甜甜圈要不要改成 baby，baby 团？那你觉得卡妹会怎么叫男友？应该叫名字吧。日本人不太会叫男朋友，叫男朋友的时候不太会叫，不太会叫宝贝什么的，都叫名字。抱抱，好啊，来吧。卡妹会这么凶吗 ？Baby boy， 爱你宝贝。那你都叫男生什么？当然是名字啊。Baby， 沙嘟嘟嘟嘟嘟。啊，你想被说 Baby 笑笑吗？还是说还是笑笑 Baby？ 笑笑 Baby。baby 圈，爱你哟 ，baby， 不然你以为为什么改名？哎、欸，对哈，你是玻璃心小 baby，baby 怎么画？怎么画？baby，baby 好恶心的 ，baby。谢谢晚安。哎，でも彼氏あのなんか台湾の人ってさ、まあ男性の方がいいかあの。彼女のこと呼ぶときにあのバーベイって呼ぶらしいよ。バーベイって、まあ、ベイビーって言うらしい。ソーダ甜甜圈、ミスタードーナツ開始預購中秋禮盒。中秋禮盒？え、真的？ベビーシャーク大家都会吧？吵ベビー感觉蛮吵的，是叫我强哥预言家。丁丁 baby， 丁丁 baby， 圈圈 baby， 甜甜圈 baby， 可以叫雷军 baby。谢谢玻璃心小 baby 什么强健体混吗？谢谢阿北，我可以阿北，坤坤阿北 ，B 好想你。baby boy。ここにいるよ BB 很可爱呀、啊、你可以叫我思思 BB 吐司的思思 BB 今度他のメンバーの配信見に行って Baby と呼んでみようかな多分そんなに頭おかしいと思われないと思う中国語だったらねあ、ポー对不起叫ポーでも、还是会咳嗽。体魄ね、OK。ルビー、ルビービビー。感觉还是很快。
的那首好听。Kana Baby Boy， 诶，这是谁的歌啊？さっきだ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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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宇多田ヒカルも？还是青山テルも？青山还是？忘记。对啊，先吃面线。哦，青山哦，好。对啊，我记得是青山的歌。哦，中文版哦，原来有中文版。看他是谁？难道是地下妹妹吗？我现在只要提女生的名字，我都猜应该是地下妹妹。哦，我记成你形容哦，了解，搞错就对了。CC 很懂，这首超好听，Luka会唱吗？我有听过，但不会唱。对，这首蛮有名。怎么问 CC？ 那你还真会猜哦，所以真的是地下妹妹哦，是哦 ，OK， 好哦，好哦。所以他的姓叫西野吗？我最喜欢这种直觉敏锐的美女。怎么干嘛倒数？地下妹妹完全不熟悉，有跟女生问说今天哪边不一样，多才剪刘海。いやでも突然咳が出るぐらい。嗯，ちゃんと食べるは早く。もう冷めてる？嗯。已经冷掉了、欸，我发现蛋三面线冷掉之后就有那个独特的味道，内脏的味道。这几天 CC 玩得很开心哦，这么好，好好、哦，我都不能出门，你要出门去看可爱的女生，大肠胃。地下妹妹 CC 很熟，超熟的、啊，但我觉得现在熟的应该不是只有 CC。推荐你看今晚十一点直播，谁开的？所以要加香菜，对，但没有加香菜，酷酷。我觉得这应该要放那个微波炉才对。谢哥要开播，为什么陆哥要开播？不可以有香菜。嗯，等一下哦，这是什么东东呢？哦，我还以为是碰见的猫，结果不是。哦，他要讲心得，讲什么心得、啊？谢谢送我丢币币。嗯，我今天下午刚好没有空开，改到晚上。哦，原来如果在 IG 开的话，我应该没办法看。对。打报告啊！对，讲错，打报告还以为是打 report。哦，你是等一下、哦，你是旅馆哈、哦？柠檬羊驼车神粉帅旅馆，这是什么意思？啊，地下心得，那我不要听了。Luka 确诊后的心路历程。池袋に大三面線食べるお店だったのにコロナのせいで販売やめちゃった。あらら。陆克的确灾难，真的是灾难。你只要记得帅旅馆就好。好，真的啦，好，好哦，有空再听啦。对，可是我明天要早点出门，对，不一定会听。但我就算听，应该也是偷听的那种。这要地下心的，那有地上心的吗？对啊，我们的心得呢？我们在地上表演的心得呢？看到第二个米拉里的名前，でもあんまり台湾にはそんなにないよね。地下大将军越来越好的，对呀、啊，到底是谁呢？到底除了 CC 以外，到底谁还去地下呢？
心得只有一个，就是我发现我跟卢卡的很乖。我再告诉你精华，原来你都偷听，可是偷听就不知道现在谁在讲话。我都会写卢卡的 rap， 多分ね直ってると思うんだけどね。直ってればいいな。对，我们表演真的比较少，对，这是真的。是不是地下妹妹都是一个礼拜一次表演？其实这样蛮辛苦的，一个礼拜一次。走心带下去太危险，最近都没人要走心。我还有坚持住，我就是不要去地下，是吗？不如问问这里还有谁没去。现在你算没去的比较快，我是唯一清流。我新的都是大执着啊，对啊。最近还有人走心，走心般危险。是有很多团的关系，应该算蛮有心的。对，蛮用心，蛮有心。地下大家去带队，每个礼拜两次，没去过，我都没去过哎，是吗？没去过嘉义。地下一定每个礼拜都有，真的、哦，这么辛苦。关于要不是我在云林，羊驼的布丁ちゃんがアルミ缶のために考えた新しい肉ネーム啊，そうだったんだね。没去过嘉义，怎么都往地下跑了？对啊，你们是不是就是看不下去我们？他说啊，地波都看不下去 TP 了，我要去看地下，哦，地下好香哦，然后就回不来，我差点被诱惑，你官员都要去，我觉得去地下还是回得来就好了，我怕整个都回不去的那种，要检讨啊，我也没去过，波动太少，对，但也这也没办法啊。不是回，关于不是回桃园，地下大家就该处理一下。我还是会一直看你，回不来太真实。听说地下真的很像旅馆，上次才跟我介绍很多优点。对，旅馆不是，旅馆是去过的，是不是 ？TV 真的想要，也可以这样办吧。嗯，可是你们每个礼拜能来吗？ね、難しいよね、地下。他们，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彩排什么的。欸，我很想知道地下他们是怎么表演，一次几个小时，每天去都可以，公司假日一定会休息一天。对啊，每周我觉得有点难欸。请这个说明，对，我也想知道。我最爱卢卡了吧？虽然好像没办法传达心意给卢卡，传啊，你的心意呢？好想知道，对，没关系，这个我不会生气，就是可以告诉我他们通常一个礼拜一次表演，然后一次几个小时，或是歌单大概一次表演几首歌。有 MC 吗？什么的，我都蛮想知道。对，一次一小时吧，但是歌曲每次不太一样。哦，歌曲大概有几首？像 TP 那么多吗？什么十二首、14首那种？其他会生气是吧？原来刚刚谁谁说的要打报告是 TP 跟地下的区别报告，但一个月一次，其他都是很多团一起办。哦，原来。哦，对对对，我大概懂了，就是一个礼拜一次都可以看到，但是就只有他们的表演的话，可能就一个月一次，是吗？是这样的。哦，吸引的点是拍立得，到时候可以补档。好，我明天要交奖学金报告。答不出来我就要吃土，很多就是这样被勾住。那对弟弟来说是福音，上课中
每个礼拜都能拍拍立得，很羡慕。地下有这么多福利，原来。握手的样子，原来如此。女性那样一个月一次，其他都是很多团一起办。了解。客人很多吗？是不是都是站着的那种？越讲越想去怎么办？那我还是不要听好了。对，我怕你们越来越有那个对地下有兴趣。我看到很多尺度很大的拍立得，什么样的？就是亲亲抱抱的那种吗？尺度很大。我也只是听说，其实我也想，你们都为什么你们都这样？不行哦。台湾も近いと、もうここ何年は結構いい感じだと思う。もう TP のファンでも何人も地下に行っちゃった人いっぱいいるもん。如果我去一定偷偷来不让你发现。谢谢。你们现在都不敢讲是不是？不敢讲话。偷偷说，我今天有录影。你说我的直播画面还是？还是你等一下开播的时候会？要讲什么完全不懂。我知道花300地下可以两分钟。哦，那真的蛮久哎。应该说，如果你们真的单纯想要晕的话，可能真的比较适合地下，对，因为距离真的比较近。但是我们的优点应该算是表演力的部分，对，这个的话绝对不能输给，绝对不能输给地下，对。如果要单纯欣赏，这舞蹈好厉害哦，唱歌好厉害哦的话，希望对我们 TP 绝对不能输给那边。但是地下团一定要的地方就是打距离感啊什么的，互动感一定不能输给我们这边。对。所以看。粉丝比较想要哪一个啊？对，但是最重要的是，不管是哪一团，你就要找到你喜欢的、你能推的女生。对，看来只有我才是对 TP 忠诚。台湾有萝莉地下团在通知，难怪原来我知道，目前没有萝莉团，目前没有萝莉地下团就对了。单纯想要晕，感觉怪怪的。想要有那种谈恋爱的感觉，可能真的去地下团比较晕吧。对，对啊，能互动那么多，能拍照，能一次可以讲那么多。对啊，其实我们最主要不是这，我们不是这方面，应该要走表演这方面才对。地下团会有萝莉吗？日本是有啦，对，台湾目前可能真的没有。啊，对，还有地下团，他们是不是年纪跟名字都可以用假的？但是 reset 缺点就是只有 MC 时间不一样，其他都差不多。reset 的 MC 时间比较短吗？还是比较长？哪一个？
是差在哪里？不过他们表演也是很厉害，你们要小心努力表演。好好好的，我们也不行，不能输。不过本家不就是卖恋爱感吗？我不知道哎，刚开始，对，也可以这么说啦，对。但是卖恋爱感的话，地下一定不能输给地上的。对呀、啊，假的。卢卡如果去地下，想取什么名字呢？不知道哎。可是现在，现在本名都被知道了。那直接用，直接用名字应该是没有什么，应该是没问题，都是很中二的假名，而且都是很像日本人的名字，对不对？啊、还是很像台湾人的名字也有吗？露卡就是满满的恋爱感，要用本名，你毕业后想改名吗？日本人改名很难哦。基本上是没办法，我都记不起来。Kana 之类的，对 ，Kana 也算是日本名，还是可以取艺名啊。指什么的？都取得很像日本的名字。羽喵也是取假名啊。哦，也对，取什么的？日本人改名字不是超级麻烦，基本上是不能改，除。姓的话，结婚离婚是可以改，可是名字下面的那名字就真的基本上不能改。念法可以随时改，就是可以。我虽然名字是卢卡刘家，可以改成刘可以念什么？可以改成卢卡这样，卢卡可以改成卢卡，但是汉字就不能改。没有鲑鱼之类，それは知らなそう。なんかね、読み仮名はいくらでも変えられるみたいなんだけど、漢字は変えちゃダメみたい。基本的にはね。名字叫我就可以保留宫田这个姓。那如果本来就是用平假名没汉字呢？这个就不能改。你的刘家还可以怎么念？应该是卢卡，基本上都是念卡，可是当然可以啊。如果把我的名字也可以念成卡呢，都没问题。看字用卢卡，但是我想把那个音想念成卡呢，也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基本上不会有人会这样。爸妈名字取很难听吗？就是要去法院跟爸妈吵架吵赢才可以改，基本上不能改。卢卡这个名字很漂亮 ，Thank you。そうだからルカとか言って女神ってこともできなくもないけどってこと。可是念法是随便写的吧？对对对对对。但是基本上我们还是照看汉字怎么念就念怎么念。不然其他人看你名字没办法念出来啊，对。不是为了要改成不能随便取读音吗？看了我的经历超想看的。日本有一个投手有改过，原本叫千寻，后来这怎么念呢、啊？起希罗吗？我记得汉字是不能改耶，还是他是改艺名？艺名是没有问题。我一直把卡纳听成卡吗？今天超想卡妹，日文念法都一样。他改登录名哦，了解登录名那种就不一样了。对，我不知道他本名是怎么叫。
谢谢送一封信。下礼拜开始忙了，超忙，怎么办？我明天开始超忙。选手登录名怎么改都可以。卡妹的名字里面，里面有刘字吗？没有。可是日文的名有时候会很神奇的念法，就是爸妈取很奇，就是爸妈的问题。要准备开始公演吗？对。但是不止准备公演，还有很多一些工作，什么新场地感觉也有很多需要适应的地方，而且国国这次就不能参加嘛，所以我们还要改，就是重排位置这样。有钱的工作吗？有的有，有的没有，对，只能这样讲。国国有自己的行程规划。哦，对，他是，我也不知道他现在他，其实我不太知道他为什么请假，现在好久。没钱的工作感觉提不起劲，真的，真的，真的。你懂我，就真的没什么动力啊，唯一的动力就是可以跟你们见面。现在才发现你那个公告是你跟碰奖的图片。我的哪个公告？哪一个公告？等一下，你这样有你吃这样有饱吗？还可以，还不错。没吃饱还可以吃宵夜，有钱的动力还是比较大。直播有虽然拿不到什么钱，但是还是有啦，对，还是有。没钱的工作就是义工，对呀、啊，我现在这边就不是做义工，只能靠人情，对呀、啊。我平常加班也没钱啊，辛苦了。收健身直播的公告哦，你说这个吗？一定有猫咪，现在才发现。我早上吃大肠面线，晚上睡觉很饿哦，真的吗？那只能吃饼干。谈钱伤感情，心计义工队，没钱的工作就是做功德。我都吃洋碗才会饱，对，我这个是中碗，你们吃一定不够。生日那天拿到的，够你吃饭吗？不能说，你们知道可能会生气。碰奖晚上会来我，对，基本上他会来我房间。卢卡抓的那一只壁虎，现在那一只壁虎在外面呢。对，就是我晚上四点的时候就把它抓去，就是放外面。对，然后隔天早上发现它又跑进来大厅的电梯附近，对，电梯门口。工作不要跟我谈梦想，我的梦想就是不用工作。谁是心机宝贝？反正都回不了，咱就气死了。下次不要心机宝贝，咱就气死了，不会生气。哦，好。原来你们已经气，不是，应该是你们已经气，你们已经生气了。吃完了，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早上会给你，可是如果你们真的这样，
假如真的这样，我可能连工作的动力什么都没有。因为对我来说，哦，我什么都没做，你们都给我钱，啊，那我就不要工作了，这样，我一定会这样，所以不行。我的秘诀就是随时都在生气，生命数字，那就不给你了。对，就是我什么都不做，你们不能给我，你要工作，我们才要会给你。对啊。但是我们会更有工作动力哦，真的吗？那叫包养，对，这不叫工作，这叫，对，那你就不要工作，真的吗？那这样我就不会开播，不会参加公演哦，这样不行吧？对呀，你要养我，你能让我们更有动力工作哦，真的吗？对，我就变成。宫田喜猫，喜猫刘家，谢谢博成的守护灵，那叫代替营运发薪水，谁不愿意养卢卡？你没去公演，那我要看谁呀？我是愿意养啦，真的吗？我感动了，我看了我毕业后应该不缺工作。谢谢大大让我有偶像范，你是我们三班动力的发电机，这样就够了。那我一定要好好的开播，好好的开播，好好唱歌，好好跳舞。不要继续吃。嗯，其实真的不错。味道比我想象中好吃。反正不养你钱也是花在你身上啊，真的吗？哈哈，感谢你们，看到你吃东西我就开心。我发给卢卡薪水，然后卢卡养我，我要养你哦，想吃给你。花花，对，话说，我把花花，等我一下下。来来，没事。爸妈之前帮我买，就是那个叫什么？做饼干的时候就是可以隔的那种他买了 Sakura 形状跟 Bellflower 形状还有这个形状可是 Sakura 形状的好像不见了模型对对对对模型我要用握手，卢卡可以养我吗？卢卡可以煮好吃的味噌汤给我喝。你们是想跟我结婚是吗？有谭尼尔教授，卢卡我不想努力了。卢卡把饼干卖在松野，我们挖去吃。这个人生好像不太适合我。So 卡达，这所以这个应该算是 Daisy 的吧？这是什么梅花形状？对 ，Daisy 太冷门了。我们明天就结婚吧，嫁给我吧，嫁给我吧，卢卡。对，这可能是梅花。对 ，Daisy 的太做饼干太难了，那花瓣超多。等一下，水水。枫叶就是我们的定情物。谢谢关羽的枫叶。我明天就叫，明天就叫宫田旅馆，宫田旅馆。对不起，怎么办？我现在开始咳嗽。
气味吃饼干的关系吗？吃干干的东西很容易咳嗽，深呼吸。调味料比较吃，其实还好，没有很辣，只是有那个蒜头的味道。前年圣诞节一堆人改过，对，一堆人改姓宫田。咳嗽不能深呼吸，多喝水没事。上一个名字前面放明安台的已经点点点，嗯。已经，喉はもう全然痛くないんだけど、喉咙现在完全不会痛，但是咳がまだ出る感じ，嗯，还是会咳嗽、卡痰。那时候很多截图，然后被说为什么刘家的粉丝大家姓都变成宫田，然后大家说大家现在不敢名字改成宫田。不然我现在就跟卡妹结婚，养卡妹，然后卡妹再养你就好了。好，卡妹给你啦。喉咙痛。那时候光碟还有几个在，我不知道哎，好像有几个真的不见了。光碟未真，我只是觉得平假名很帅，平假名看不出来啦，没事。只有新来的粉丝敢用。但是宫田家族还剩下几个呢？我也不知道呢。可我当时好像没改。对呀、啊，你好像名字都是固定的。那会煮味噌汤，我可以每天煮给你喝。耶、yeah! ！我那时候觉得你们有病，所以我没改。笑死！宫田点点名。我那时候好像也没改，有吧？你就改了最宫田强，好像不错听，宫田强，而且我的名字这样念起来跟卢卡的本名很像。对啊，米亚塔卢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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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宫田青云，这边一群有病人。卡妹这么，你说男朋友吗？他应该没有。宫田点，宫田，这怎么念？木鲁吗？宫田讲，我应该是本来就一直在改，也没有特别改，是不是在偷嘴人？宫田家塞得下这么多人吗？应该我养不起，而且我真的养不起大家，我只有一只没改过的。宫田点，感觉是一个甜点，宫田点。陆克想跟你抢甜甜圈，因为陆卡很容易打成陆克。宫田家还蛮大，宫田太郎他们国家是你国宁过来一首，一路走干呢，一路搞我呢。我们付房租就好。宫田吃。やってみよう。ふ、其实还不错啦，没有烤焦，也没有烤熟的这个问题，还不错啦。第一次也不是第一次，好久没有自己一个人做饼干。哼哼，哎，就可以直接睡。我每天只吃三颗猫饲料，原来你是猫咪，乔纳森猫咪，我都打罗马拼音的卢卡。病苦线那边的就蛮大，我哪知道卡妹喜欢谁？没有烤熟的问题，很像焦糖饼干，有肉桂味。啊，对，可是哦，对，我们家好像有肉桂，只是我没有加。想说加黑糖应该就有那个味道，对。可可粉我原本想加，但是发现已经变成这个颜色，所以想说那就不要加。
什么？我把宫田的宫加到我原田后面，这样叫原田宫。那我跟秋条宫可能搭三边。肉桂是粉的还是一条的？粉的。不要再讲卡妹的话题了。好了，唱歌吧。怎么了？你们在讲什么呢？我还以为你会直接在名单上面写字，不是做字型。HCC 刚开始不在是不是？对，我原本想要这样，可是我发现我们家没有巧克力，所以我不能做巧克力笔。嗯，所以我就只能学一真的方式做他的名字，做饼干。对，可是他当时做的不是这么小，他当时做超大。这么大，他的，而且他是做好像是用黑巧克力酱做名字的样子，所以我一开始想说他的那个名字为什么是黑黑的，是可以唱歌，可以唱歌，喉咙就是会咳嗽而已。卢卡的水在那边。雷军日常任务，那我在，但我忘了，这次又跑去哪里呢？刚刚还没从地下爬过来。这次的信不在这里吗？不要一直问重复的问题好不好？超大片上面写字，对，我其实差点问一次这次的问题，其实那是粘土。不要一直问重复的问题好吗？你看连重复大将军都这样讲，居然被吕冠强这个，不舒服不要勉强。嗯，也不知道我要唱什么歌。啊，那我饼干先不要吃，这就给卡妹好了。噔噔，等一下，我把派更衣放在这边。对，今天连旅馆都能抢，现在今天可能太爽，我也觉得让喉咙好好休息，现在还不适合唱歌。旅馆升级，重复纠察队，今年的投票要来了，等康复再唱个我过。嗯，好。Best 晚安，虽然我超级期待我点的歌。等一下哦，你是点哪一首歌？你是点哪一首歌？等一下，我突然忘记，目前好像只有三个人。我都还没点歌，你可以泡点茶给他一起。好，我还没点歌。等一下，11点前，等一下，我突然忘记，那时候有8个人可以点歌哦。我目前我的歌单里面只有三首，虽然我最近有点想换歌啊。哦，真的吗？看你啊，我还没。我有在听那首，只是我还没认真的开始练习。应该有11首，哎，那么多吗？我不敢再点了。没关系，你可以，你还是可以点，你还是可以点。对不起，因为我已经讲了，我讲的东西不管拖了到什么时候，还是应该要唱才对。前3、2首啊。对哦，等一下哦，我是这样说，对不对？
但我现在歌单里面真的只有三首。等一下，所以青云的我是不是没看到？我等等再看一次。是不是我现在收到的是亦凡的我想到，洛克的我也有想到，柯佳好像也有，对，其他的我好像完全没印象。等一下哦，正好今天要开播，我等等再看一下青云的好不好？对不起，垃圾讯息处理没有，才没有这回事。我是第四名，是十万烂花，但是我只有一首。好啦，那你给你两首好不好？有超过十万就可以，好，没问题，没问题。等等，11点，洛克直播报道。强哥有吗？等一下，强哥应该有啊，可是我没有收到你的歌。等一下哦，强哥好像有点，等一下，强哥好像很久以前就点了，只是我那时候还没做 YouTube 的那个 playlist。所以就没有，糟糕了，怎么办？对，我记得强哥有点哎呀，我真的好糟糕，不好意思哦，我先 check 一下，强哥是两首对不对？对，强哥是两首，然后青云目前有一首歌，只是我没看到 ，OK， 好，看你要不要再点一首呢？不好意思哦，其他人有没有人已经点歌，但是没有讲到的？走心大队今天带雨地下，走心大将军，我那篇打得很用心哎，对不起，我再看一次，对不起。对，我六月那时候哈。我再看一次，怎么办？是中文歌吗？是不是中文歌？我真的没点陆凯帆。对，我记得你没有点。对 ，OK。其他人都还没吼，对 ，CC 也还没吼，盛源还没吼，雷军还没吼 ，OK 。我也忘记当时的八个人。可能要再看一下名单。哎呀，不好意思，我怎么可以这样呢？嗯，拜拜。升级版。啊，こうやったらあれなのか。なるほど、そっかそっか。原本是这样，可是这样就可以看到真正的样子。派，这是派，圆周率的派。对呀，3.1415 ，OK， 92だっけ？3.1415926吗？忘记了。这不是派，这是饼干。被砍头，呵。派圆一，派一。圆周率五边，五围墙。Pineapple， 这是 pineapple。那这个有勾的这个是怎么念？如果是有这样的话呢，这个汉字是怎么念呢？好幽默。对呀，哪来的 apple？ 我们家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好，里面里面是我以前喜欢动漫的，钥匙圈的，对，它叫日本。等一下，青云的这个怎么念？可以帮我念吗？帅，这个也不知道怎么念。
上次那个拿苹果的泡面头是哪一个角色呢？哦，那是歌手，对。I have a pie, I have an apple, oh, pineapple. 啊，这个念成物哦，了解。物，这样叫物，物派派物。所以是 Ricky 打那个念帅物。帅物，可是物这个字我真的很少看到，我一直以为那是麦当劳叔叔。哎，也可以啊，也可以这样想，那是诗、欸、等一下哦，这不是帅，等一下、哦欸、真的是诗耶、欸、真的是诗，那是诗物，老师的诗，我以前完全搞不清楚帅跟诗到底差在哪里。对，了解，多了一就变成帅，多了一点变成诗，诗物 OK， 我懂了，我知道了。好啦，我应该要吃这个才对。乌文言文比较常吃，我应该要先吃他的脚还是他的头？Special time， 好啦，恭喜上次第一名。鳥と乌みたいな感じ。そう。乌跟鸟，耶，思源，参思源。不要吃他的头。原志龙，我通常先吃头。钓鱼烧的时候，哦，对，我也是，我吃钓鱼烧啊，钓鱼烧我也是从头吃。思源是二盐酥鸡的吗？全都姓陈啊，还都姓陈，陈思源，陈思源。啊，你们从尾巴开始吃哦，尾巴那边没有那个耶，没有馅料哎，啊，或是我从肚子或是头，啊，快要一个半小时了。思源是啦啦队的，对，他多了一点就变成啦啦队了。我吃冰也是从头开始吃，哦。了解，所以才素素呢。所以下次该穿啦啦队服装。下次你来乐天可以看到石原，我也很想去看他。可是尾巴热的时候很脆，我懂。先头尾巴最后，他的尾巴应该是哪里？这应该是这个这里吗？尾巴没有料要先要吃，看来社员女装有想法了。他是哎，社员有扮女装过吗？尾巴应该有尾巴，我目前吃的鲷鱼烧尾巴都没有东西，皮吃一吃，为什么要分开？没有吧？你想看吗？你果然想看，皮吃很懂。我们想办法。卢卡没看过，卡丘有图吗？你说我有没有看过吗？我没有看过啊，但我最好有看过。我连他的姿势照都没看过，最好看过女的。上次不是说有 cos 过？上次直播我不小心讲出来。你想看就大声说出来，下次握手会也许会成真。其他的有没有想要扮女装？那只好下次，只好去找圣元 FB。 我要怎么找人家 FB？ 而且你觉得他会公开这种东西吗？想看 cos 甜点师吗？
嗯，不用了，甜点师冯甲人就好。不认知识，我 FB 要加好友才看得到，真假的？所以雷军有加善人的 FB 是吗？那可能真的只有卡车有看过。雷军女装我不敢想象，我也不敢啊！雷军女装我真的完全不敢想象。那你整排女犯，笑死！女犯还呕吐，自己想个字。我去加他好友，雷军特务。哦，刚好也开始吐了。你们都有那个甜点师的阴影是不是？看来明年卢卡斯的就是甜甜圈女装，不要，FB 都扰人照用，所以你没有用嘛？我加了他不接受，怎么行？他可能不想被你看到他的女装，不要叫他穿。他女装一定翻白眼，雷军该穿给卢卡看。上次不是已经有上海阿姨了吗？哦，对吼。但卢卡，如果卢卡想看雷军女装，雷军会愿意吗？雷军会愿意吗？我问。雷军特务穿起来，特务是那个吗？TP 升血那个特务吗？明年生日计划决定好了，不要，我们都不想看。对呀、啊，不要吓人好吗？女方要自己创造哦哦，原来是想要这样吗？想说甜甜圈为什么都没有女生？那我们干脆我们当女生，我们当女犯。男の子のコスプレってあまりないけど、別に興味はないですね。没有兴趣，一人选一个月的生写服装，好可怕！谁要穿泳衣？我不要女装。女装只有零次跟无数次，それは何が何でも参加したい。欸，恰恰哥报名了欸，恰恰哥报名，他想要扮女装，我们都有收到甜甜师。欸，我当然也是老人，甜甜圈都穿 Home Limit 吗？拜托不要，拜托不要，明天就 cos 马娘比赛远距离。太可怕了！那这样要先除毛吗？可能要我。卢卡说不想看是傲娇，才没有。哦，雷军强变成雷姆奖，雷奖。我们女装的话就同时有男犯跟女犯。啊，报名奖，啊嘞，啊嘞，卢卡要求我只穿生日 T。被我严正的拒绝。对啊，你下面不穿不 OK 哦。泳衣肯定是身材最好的吧？冠宇交给你了。冠宇扮女装，其实蛮想看，就是肌肉，就是很有，就是肌肉，就是很壮的人穿女装的那种感觉。真正的粉丝是可以当男粉，也可以当女粉啊！各位，笑笑加油，笑一下肌肉。恰恰哥不要跑一起女装，卢 卡承认，比斯吉，逃不了了。我也有点期待冠宇的比基尼，恭喜冠宇得标，想看冠宇的点点比基尼照。真的让我有点期待，但其实这其实真的，我之前，我有一个推，对，他有扮女装过，他那时候是穿旗袍，对，他就超级壮，但是穿旗袍就觉得很好笑，期待怪的比基尼。所以呢，这个讲来太认真采访啊！可是你们握手会的时候不要这样，就是不要伤害其他人的眼睛。你是看了什么才会期待这样？
我马上去帮冠云下标一段点点泳衣，明天开始上健身房了。哦，笑笑也想穿吗？新冠一号，冠云直接传给你看就好。杀害其他人的眼睛，上次已经被杀害了。旗袍是谁要穿？旗袍有人要穿吗？好可怕哦！所以卢卡ちゃんの前に着くまではコート，你着いた瞬間，卢卡。恰恰哥说，他说他在排队或是等待的时候都穿那个，コート，就是上面穿外套，然后到你那边，然后要跟我握手的时候就脱下。一件后遗症，我们上一单森林公园路人的眼睛就好。好期待明年卢卡整列的女粉，没有，我没有很期待。所以我听其他粉丝觉得很养眼呢，不会吧？不会。でもこれ時間の考えでね。卢卡ちゃん，太可怕了！希望你们不要被出镜。不是我，只要剪纸。我们都穿浴袍对了吧，然后进到你的脸握手才会脱掉，不会伤到别人。好可怕呀。对，我好像没穿过旗袍。谁适合制服妹妹？最年轻的人啊。好， Ricky 交给你了。制服就是年轻人穿，也太像变态了。对，我也觉得要有胸跟屁股，看来就是我了。笑死，恰恰哥发的很棒。谁要穿上次入口那个阿拉伯？哎，阿拉伯就皮肤最黑的。对，谁会被 staff 丢出去？不好意思，只剩下卢卡的眼睛吗？雨衣就加给我，雨衣 ，Ricky 逃不掉了。制服妹 get， 恭喜！那时候他应该还没毕业高中吧？金叉先生说就是他。Rumor 的握手会虽然还不知道日期，但那天我确定有事不能去。看来九蛋不想扮女装，但没关系，真的不要，你们真的不要，我只是个开玩笑而已，我真的只是个开玩笑而已哦，各位。旗袍现在有很多便宜的，暖桌不要，那太难看了，花店太难看了，不行。最黑的是 CC， 整天被黑。嗨美，好哦，好好哦，年轻人真好。还有格子衬衫可以选，格子衬衫不行，太久以前了，我那时候没有参与到。平常就在cos生鞋，穿外套排队，没人会伤害。不能不穿衣服握手会，我有穿透明雨衣，恶心死了。花店不行。要女装的话，陆克行李箱肯定要带着，肯定要带大一点哦。就算我不办，但我眼睛还想要。花店很好看呢，花店男生也可以穿啊，那不叫女装。还有好，我好像没有适合的，那我就当个摄影师。谁要扮入啊？对啊，入，可是你们还是要穿裙子。时间是不是快到了？一个半小时，耶！感觉今天辛苦了。我还没吃一根派耶。4 3 3哦，谢谢圣元的戳戳你。
啊，我不小心跌跌下来，跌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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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跌，好吧，算了。恭喜生，哎，这是念闪耀，是吧？谢谢陆克的偶像海报 ，Thank you。谢谢酷家的臭臭你，谢谢 Cody 的红包。谢谢寿星，哎，等一下，今天谁生日？对，今天谁生日呢？我看看呢，今天谁生日呢？今天谁生日呢？今天谁生日呢？谢谢米酒的力量训练。原来 Cody 生日哦，早说嘛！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Cody 生日快乐！恭喜跟我变诶，恭喜变跟我同岁，差点十一点见，哎，我真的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他今天生日，我真的不知道。谢谢 Cody， 生日快乐！甜圈现在都不敢承认生日，是因为他们不想送礼物吗？所以才不敢讲吗？谢谢博成的力量训练，谢谢大家的枫叶。哦，枫叶送蛮多，谢谢 Free Plus 的枫叶，谢谢原田爱的小熊，谢谢博成送的超多星辰，谢谢送的烂的星。Cody 怎么可能这么年轻？没有 Cody 其实专年轻的，因为 Cody 跟我同年，没有，谢谢 Cody 的红包，所以他比卢卡年轻，哦，也可以这么说啦，对，你可以这么说，哎，这个月生日是什么星座？狮子吗？Cody 35岁，不是哦，不是哦 ，Cody 跟我同岁，不是哦 ，Cody 是跟我同岁才对哦。嗯，处女座吗？好像不是，好像不是，对，对，狮子吼。那 Cody 跟我一样，不是哦，不是哦，才不是哦。同岁所以35吗？没有，才没有。我是。月底才是处女座，我18。哎呀，对啊，我跟 Cody 是18岁，对。现在还狮子，原来 Cody 跟 Luca 一样15岁，哦，越来越年轻。Cody 年纪比我大，没有哦，才没有哦，应该不是哦。雷军18，不是啊。卢凯快要过生日了，没有啦，还有半年以上的时间。你刚刚是不是？欸，你刚刚是不是要说跟他结婚？啊？有吗？粉丝很多是18岁，雷军是1800，雷军不是180，1886。我18岁过2周年。一凡也蛮年轻的，对，一凡是真的年轻。一群说谎的叔叔们，卢卡你好，我3岁，你也是，九蛋也是叔叔，九蛋叔叔。雷军不是跟耶稣一起出生，他什么时候变成神？好啦，我真的要念本了。刘佳姐姐，没有哦，不要叫我姐姐哦，翔宇。九蛋是女朋友3岁，对，九蛋有女朋友吗？九蛋有3岁的女朋友是吗？你好，我15岁。不是。大家最近怎么那么？
怎么那么爱说谎呢？你们什么时候变成这么年轻呢？九代三岁女朋友，九代的女朋友我就怎么了？你这亲人他有女朋友不行吗？他不能有女朋友吗？谢谢 Cody 的告白气球，耶！等一下哦，我找不到讯号。Luca 姐姐，我想要吃饼干，好，等我一下，我先念完之后再吃，好不好？你要，我要先投还是？从哪边吃？看陆凯才18岁，青鱼吃醋，青鱼就是要说，我就是，还是青鱼想要抢他的女朋友，开玩的，你这都哪里的？什么？我还没，这个怎么念？女生倒追过的好吗？今天板艺有饼干吗？哦，今天，我看一下今天板艺是谁。今天，等一下，这是谁？今天，哇，今天走心大家去 baby， 送我这么多哦。那好像可以哦，现在还有剩的料，我就是我等等就是帮你。帮他做好了，可是不一定能做。对，他的名字，Jonathan J 好不好？他刚刚走心了，对不起没，退费啊，颓废，可以喂饼干，没办法，不能喂你啊，只能我吃。特务 J， 是叫 J 也太简单，不行，强那个字太难了，尤其是那个勾的部分，不行。以我的技术来说，真的没办法，对。或是等等，他的本名的第三个字搞不好可以，第一个字不行。啊 ，J 好不好 ？J， 不是生太难了。他的强哥的本名的第三个字，对，那个字就蛮厉害。三个字是什么？第一个字不行吗？啊，好像第一个字比较简单哦。他。你做本名，他本名叫对啊，所以我不能做，可惜。那我看来还是只能做 J。OK， 今天的第10名是雷军，谢谢雷军。第9名是原田，谢谢原田。第8名是米酒，谢谢米酒。第7名是博成，谢谢博成。第6名是 Cody， 谢谢 Cody， 生日快乐。对不起。第5名是盛源，谢谢盛源。第4名是陆克，谢谢陆克。第3名是祥玉，谢谢祥玉。第2名是咕江，谢谢咕江。然后第1名是送我熊抱吗？应该是熊抱吧。送我熊抱的强哥，谢谢强哥。第3个字那根比较长，对啊。可是第一确实比较简单，就是。切就好了，不用这样，可以用刀子切一切就能做。不行了，我不能讲。你看现在强哥都不想讲话了，他可能开始害怕了。对不起，没有，我真的我没有要打算讲你的本名的意思，对。我只能说你的名字第一个字跟第三个字没有像这个圆一样，就是圆圆的地方。强哥叫切先生，原来他刚刚有留言啊，真的吗？我看一下，
哎有哎，所以我要再传一次点的歌给你吗？啊啊啊啊啊！我再看一下，对，因为你一次传的就是有点多，可能要就是看一下，到底哪里？对，看你看你都可以。对，我自己还是会找一下啦，对不起。对不起啊，升级版，没关系，你做第三个字也可以。你要第一个字、第三个字还是 J？ 被吸到最下面有很多吗？我的印象是蛮多的，原来是太多把自己的点歌盖掉。对，可是青云的话，真的，我可能刚好我看了，但是没有记录。对，也有可能我有 screenshot， 只是我没有放。YouTube 的 playlist 里面，对，不好意思，真的不好意思，我会好好练习的。除了雷军，他是第二多吗？没有，他是一句一句传给一句一句的那种，不是一天每天会传那种，就是一句一句。我等等小孩子回复那一篇给。回复的我能不一定能看，对，我没有承认的话，我可能没办法。我再看一下好了，对不起，真的不好意思。不会震动，不会震动，对，只是找的时候很麻烦，就是说他这天讲了什么，哦，还没到，这好，那今天就到这里喽，我的手机剩4%。那最后我就吃饼干就拜拜。嘿，怡珍之前都怎么吃啊？就直接吃吗？然后说啊，鳝鱼好吃啊，这样吗？不觉得有点一口吃掉吗？哦，我这个没办法一口吃，我的嘴巴没那么大。你在怎变成碰圆了？对啊，他上次是怎么吃的？就只是吃吗？还是他有讲什么吗？可是我想，我完全无法想象怡珍会这样讲。怡珍的福利，真的。我忘记怡珍有吃饼干这件事，好像是真的超久以前的事情。要来偷尿尿了，因为我用电脑打字，我那时候可能换工作没看他直播了啊，也有可能。对，我要开动了，对吗？我要开动了，我应该要吃这碗汤吗？不行吧，以前的怡珍你想象不出来。对，我好想去看哦。没关系，我现在还是有点卡痰。原来他有这么可爱的一面。对，那时候他好像十九岁还是18岁，你们能想象18岁的怡珍吗？哇，多可爱！我记得有打，不过要长，那合理，我根本没有那个记忆。了解，对，因为我看怡珍是。就是我只有看过后期的怡珍，前期怡珍我就没看，没看过。他说要怎么吃，你可以指定，赶快哦，不然我就随便吃哦。安琪晚安，我要关播了，我再不关播，你们来不及11点开播。卢卡只有。看过没化妆的怡珍，对，我每次看怡珍直播，她都没什么化妆，只是随便吃。你每次都这样随便呢，什么都可以。然后我真的随便，你就找心。那你可以去看看，你是我最好的选择。那时候我有看过，那时候真的，那时候的怡珍超级瘦。不然我真的要敲碎哦。那你想要怎么吃呢？你想要怎么吃？因为我不知道我要怎么吃啊。
海南真的，真的想象不了，我真的随便吃。但你绝对不要，绝对不要走心哦。那是掐，不是吃。请碰奖来填，给碰奖吃吗？碰奖甜碰圆，就一般吃不就好？先转一转，转一转，舔一舔，泡一泡，好恶心哦！我帮你两次都说话好意，做什么？就是放久了给我软掉，对啊，还是正常吃好不好？对，我先，那我先吃一哦，我先吃他的头哦 ，OK 哈。对，就是还不错啦，面小小的，好吃。剩余的头好好吃。好，剩下它的尾巴了，我真的直接吃哦。我当时做的时候看了，我没有好好的念。我吃它的脚。你们在讲我什么都不知道，我什么都听不懂。没有，是因为呢，刚刚的比较细嘛，所以，对，所以没有到那么硬，对，懂吗？就是做的很刚，就是这种的比较厚一点，对，好。为什么越讲越奇怪？我什么都没有讲哦。现在变成贴。啊！你们自己聊，我不要念留言，我不要看留言。我也觉得我不要解释，你们自己讲，你们自己想象 ，OK， 没问题。我就是没有看到留言，很像 J。我刚刚吃他的肚子，剩下只剩他的，这是尾巴吗？没有，下次是变成 J 版还是他的名字第三个字？还是第一个字？哪个比较好？强哥自己决定。对，我下次就要吃他的名字。好，最后一口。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很好吃。第一个字的话就不会有其他甜甜圈。甜甜圈，我想一下哦。那个姓的，好像只有他哎。应该第二个字，第二个字不要，第二个字太难了，不行。待卷人员，对他，剩余已经不见了，我把他吃掉，所以他现在名字是剩。谢谢妖魔李总的会员票，好，今天直播就到这里喽，拜拜。下次强哥期待你的饼干，如果我的话，陆卡会做哪个呢？你的话吗？好像都有点难耶，好像都有点难度哦。Requa 的 R， 应该吧。好了，拜拜，下礼拜顺利，谢谢。我是米娜，再度感谢 Nice Kitty， 感动。原来吃完名字会不见，对，没错。所以呢，强哥下次变成 Jonathan， 变成 Onathan。大什么？等一下，
大是什么？好，那如果他下次第一名，我就帮他做大的饼干。OK， 大的饼干，两个第一、哦，嗯，那个，嗯。好好笑啊！李俊用大字 ，OK OK， 你们真的很会想，变成大饼干，大的大饼，他最喜欢的大的饼干 ，OK， 好，大家拜拜，拜拜，晚安。然后点歌的人，不好意思，可能要再密我一次，对，虽然我也会再看一下，嗯，爱你们，拜拜。